新庄区石头公在农历8月27号举办圣诞千秋庆祝活动，现场气氛好热闹，包括立法委员吴秉睿、新北市议员翁振洲还有里长等多位来宾也特别莅临现场，亲自祝寿，并祈求神明保佑地方平安。谢宏，咱中港处石头公圣诞千秋，啊，虽然到小周议员哦，啊，到坐坐地方的大乐吼，啊，大家做伙来这个所在参拜，要来祈求啊，咱地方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啊，嘛要来恭祝啊！咱石头公吼，香火旺盛，信徒传天下。哎，嘛是咱地方信用中心非常重要的活动，祝福着咱石头公会当香火旺盛，信徒传天下。哎，而且所有好朋友，大家会当合家平安。一句诚心诚意来给参拜，我相信石头公一定会保庇大家，然后。最后祝咱圣诞圆满成功。主事人面石头公的这间公庙神威显赫，香火鼎盛，是当地居民重要的信仰中心。光会表示，借由这场简单庄严的祭典仪式，和大家一起庆祝石头公64岁生日快乐。信众们也准备丰盛的贡品前来拜拜，以表达对神明的敬仰和感谢。石头公的生日，啊，地方上的这个头人拢来祝寿，感谢，啊，搁再善男信女。哦，用这個水果金文财宝，吼、哦，啊来个石头公祝寿。64年啊，吼，大家安尼祝来安尼来个今日来个祝寿，吼，啊有拜有保庇，石头公来保庇大家家家户户平安顺心。庙方还准备美味好吃的油饭，请大家品尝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像是经营蛙米烧的这位年轻有为的老板，更是大方免费的招待信众们享用招牌美食，充分展现了当地居民对宗教信仰的坚持，更希望让这份美好的传统化能够继续传承下去。记者黄又贤，新庄采访报道。